밥! 你这玩意儿，你这玩意儿，你这是我。那我那个篮球，我听那师傅说，讲起的又是啥子狗屎和大耗子飞得很。爷爷，那要吃东西吧？这从这个。不要脸，不要脸，吃东西。你屋头的耗子要肥的哦哈。这啥子耗子好肥哟你？啊，耗子，啥耗子啊？哎，那个那个看见了。哦，我听到讲起的，我来看篮球。那喂鸡不？师傅，跟着哪个？那个华龙兄弟喂那个有点呛着。我手机，关你看，人家华龙兄弟那喂的就是这种，你看没有？已经有点呛。就是这种。嗯。可能就是这种。刚养。你他，你看他。是呛。呛不呛？呛。啊，那是只是让跑出来的吗？是。是医生的哦。那对，肯定老的医生要喂就跑不跑了，肯定的噻，肯定有跑的噻。这有点强吧？有点强，毛衣啊，这身体这。你看嘛，他跑喂的一样的。你看那起了起了的。啊，或者谁强的话强。哎，我顺的很，这个噶，你自己喂的，你看。当然顺喽。哎，过来乖耶。那牙齿黄爽爽的。我怎么提高不来？可能干，你弄来做回去。哎这也得做，是吧？那你那干什么？那就吃黄兄咯，那好凶嘛？哎，跟黄兄弟一样的呢，这是工厂不走兄，这工厂不走，凶得很，那凶得很嘛？你看，这是个猪叔啊！你强猪叔，猪叔，啥东西？关键是老东西在吃呗？还没有。我给他拿二东西来，还吃不吃嘛？我要搬根绳子，好难吃的是。你搬个嘛？要跟这个苗族山岗吃这个甜点。哦，好，真的是在格外吃。我这个嫩身子，我嫩得很，人家看吃不吃？那跑出来的，嗯，这样是跑出来。跑出来的，看起不？皮疙瘩的，你不要我拿你来吃吧？哎，可能想吃一些。哎，那寒得很，那寒得很，那狗狗。我跑出来多久了，搞吧？跑出来时间长了，可能变稀了。肯定是跑出来一模糊的，不然你怎么没有看？你看到没？没有看到。你恐怕六七十年都没看到。妈的还要吃，那也吃的。是吧？要差就来喂的。你不吃就吃那黄了。我不吃就那黄。你喝下多少斤呢？看中了，好，看你等那馒头吃，馒头啃猪子吃了，啃了我你搬你回来啊，慢慢来再啃，听没有？